它已经在煮了哦，然后没有红灯，然后也在准备要出水了。来，这一台，哎，出水正常，好，温度正常，你看都冒烟了。好，这一台是红灯消除完的现况。好，跟您分享。来，好，结束了哦。好，好，刚好1分钟就给它关闭。好，红灯没亮。